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那这2天呢，如果你是 iPhone 使用者的话，最大的新闻就是iOS 26 Beta 1这个版本释出了。虽然说iOS 26，你知道从 iPhone 17推出的那个时候，大家都可以更新，但是呢，你那个更新的正常版本是 iOS 26。那这次阿达要讲的是 iOS 26.1 Beta。最重要的一个更新就是它增加了 Apple Intelligence 繁体中文的支持。之前iOS 26虽然说它已经有简体中文了，但是繁体中文是不能用的。26.1 Beta 我觉得真的是黑科技的功能，就是即时翻译功能。那即时翻译之前在 WWDC 的时候，它其实就有讲了，只要你的耳机是 AirPods Pro 2、AirPods Pro 3、AirPods 4，机器本身呢必须要是 iPhone 15 Pro 或之后较高阶的新机，配合这2点更新完之后，那你就可以在内建的一个软体叫翻译去启动即时翻译功能。那这边阿达也先跟大家叠个甲，用这个版本呢，它并不是正式版。如果你不急的话，你可以等它正式版。我相信26.1繁体中文就一定能用。那这个 Beta 版呢，会有一些奇奇怪怪的问题，比如说可能比较耗电，有部分功能会不太正常。如果你不介意的话，再用。我个人是蛮推的因为你只要升了，你就可以用 Apple Intelligence 所有繁体中文的功能。如果你刚更新完之后，先点这个翻译，有的人你会发现它就只有一个叫做翻译，另外一个相机，另外叫对话，但是它就是没有即时翻译。如果你没有这个即时翻译功能的话，你就算有耳机，它也是不能用的。那接下来阿达跟大家讲一下，如果你遇到这个状况，要先怎么排除。首先我们要先回到设定。那接下来呢，你要有一个支援耳机。那这边我们先把这个耳机去做配对。接下来我们在设定这边就会看到，你这个 AirPods 进来之后往下走，这边就有个语言翻译，我们给它点进来。譬如说像英文，我们是选美国。要注意的是iPhone 的即时翻译它都是离线翻译的，所以你就算是把网络整个断网，它都能使用。所以它这个东西它都需要把语言包都先下载到我们的手机里面去。那我们现在就把英文、日文跟中文这3个我们都先下载到我们的手机里面去，等一下才可以直接使用。那接下来我们就回到这边，再回去翻译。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即时翻译功能。如果你的 iPhone 原本没有这个选项的话，那你就要按这种方式来做设定，它就会跑出来。你的语言，我们这边就选中文。你一定要选一个下载完的对方的语言。等一下我们先测英文好了。戴上耳机就可以开始翻译。接下来我们就直接实测，如果我们是参加一个苹果发表会，或是一个全英文的发表会，用 Apple 的即时翻译功能，它的效果是怎么样？正在翻译英文。iPhone 17设计美观，更耐用，有5种绚丽的颜色：薰衣草色、雾色、蓝色、黑色、白色和鼠尾草色。新设计有一个更大的 6.3 英寸显示屏，边框更薄，因此您可以看到更多，做更多事情。iPhone 17的显示屏具有专业运动功能，就像我们的专业机型一样。自适应重新整理率高达120赫兹，只在动态响应您的内容。我发现一直展示着，正式调整到1赫兹。锁屏更有用，有实时活动和小部件。在户外时，iPhone 17具有3000个针织品的峰值户外亮度，这是我们在 iPhone 上有史以来最高的亮度。这使得 iPhone 17的显示屏是我们迄今为止最好的。我们打造耐用的 iPhone， 因为我们知道有多少人依赖它。最厉害的最厉害的给大家看一下。接下来我们进入飞行模式 ，WiFi 关掉。我们行业领先的陶瓷防护罩仍然比任何智慧手机玻璃或玻璃陶瓷都更坚固。iPhone 17引入了陶瓷防护罩2，现在它的耐刮擦性好3倍。它由新的苹果设计编码成为可能，在原子水准上与陶瓷盾牌结合。从日常的划痕中，我的天哪！差距大概只有1句话的一个速度而已。
所以日常通话的翻译是绝对没有问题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实测打电话的即时翻译功能。那打电话即时翻译功能呢，我是觉得它设计的非常聪明。第一个，它不需要你的手机一定要连接 AirPods。那第二个就是说，对方的手机不需要说一定要是 iPhone。那它的运作模式就会变成说，假设我打给某某人，他接起来，然后我启动翻译的时候 ，iPhone 的 AI 它会先讲一句说，以下的翻译是 AI 开始翻译的。接下来我讲一句中文，苹果 AI 就帮你成英文，让另外一只手机收音。对方听到是中文，然后接下来他翻英文，就是他会听到2句。对方如果回我们话的时候，我们的荧幕上会直接只显示对方回的话。譬如说他讲了一句英文是 How do you do， 他这边只会显示你好吗？他的逻辑是这样子。那接下来我就直接给大家实测，假设对方是讲英文的外国人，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启这个即时翻译然后再按下选择语文，我们这边选英文，然后之后开始翻译。那接下来大家可以看看我讲的话，它全部都会翻成英文，讲给对方听。这是 iPhone Air。 So Apple decided to make a ridiculously thin iPhone. Yes. 所以苹果决定制造一部超薄的 iPhone。是的。它比2号铅笔更薄，比之前制造的任何 iPhone 都更薄，包括弯曲的 iPhone， 它比该死的 iPod Touch 更薄。那太可笑了！这不仅仅是一部缩小的 iPhone， 苹果已经重新排列了手机内部的部件和部件。所以这个功能是非常的聪明，它并不需要说对方一定也要是 iPhone， 对方就算他用智障手机，你们还是可以沟通，只是说我们这边讲出去的话，对方会听到一句是我们的中文，然后 AI 翻成英文，他会听到这2句。对方回我们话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会听到对方讲的那句话，然后直接在荧幕上把它翻成英文，这样子就可以达到一个沟通目的。我是觉得这一点苹果是有用头脑的。那当然，你如果戴耳机的话，感受就会更加沉浸。然后有几点要跟大家补充一下就是说你要启用这个即时翻译，你除了可以从 APP 这边我们直接这样叫出来开始启动以外，那你也可以直接说带上 AirPods 之后，2边给它捏下去，这个时候它会快速的启动即时翻译，或者是像我们刚刚在拨打电话点3个点去执行即时翻译。除了刚刚我们讲的，像我们可以直接这样用耳机收音，用手机收音，然后讲 FaceTime 跟讲电话以外，Line、Messenger、WhatsApp 都不支援即时翻译功能。我是希望苹果接下来能够加入这个功能。那第3个就是 FaceTime， 那 FaceTime其实也支援即时翻译功能，不过呢它就有很多限制。我自己测目前是这样子第一个必须这2只都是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 然后支援即时翻译功能的手机。譬如说这只手机我是讲中文的，那对方他是讲英文的，那你这边呢你就要设定中文翻英文。对方接听的时候呢，如果说只有你启动即时翻译，它只会你这边翻译，它这边没有反应。虽然说它还是有个翻译的动作，但是它这边并不会看到画面，变成说它自己手动启动即时翻译功能。FaceTime 的部分呢，我是觉得相对的是没有那么聪明，简单来讲还是有点限制。不过呢，整体用起来，我真的觉得这个翻译非常非常强大。之前三星也有这种即时翻译 ，Google 它其实也有，那其实小米也有，这几个我都测过。这些的即时翻译要不就是不太稳定，断断续续，不然就判读的能力不是很好。要不就是一定要联网。iPhone 呢，它是真的全部给它断网，它都能用。不过前提是你一定要先下载语言包，你不下载语言包，它根本不给你用，因为你可能在需要翻译的地方，它可能讯号不好，或者是太多人在用，网络就不太稳定，在翻译的时候就经常遇到断断续续的问题。相信只要有人在用这种翻译应用，都会遇到。这个苹果这次呢，我是觉得解决了这个痛点，那甚至也是我这1-2年来觉得最实用的功能之一。老实说我现在大部分都是用安卓手机，我只有出国的时候会用 iPhone， 因为 iPhone 的 AirTag 实在太方便了。我之前行李曾经被航空公司寄丢，然后因为有 AirTag， 我知道它被丢在哪一个国家、哪一个机场，甚至哪一个角落，去跟航空公司 complain， 它就找到了。所以如果你是用 iPhone 的人，买个 AirTag 丢到行李箱里面去，贵重物品比较不会不见。那第二个就是这个即时翻译准确度非常高我不敢说它100%，但是90%到95%是绝对没有问题。简单的沟通，
已经是完全够用了。而且如果搭配 AirPods 的话，那体验是非常好的。甚至你如果出国旅游的话，不一定要学当地的语言。当然，你要在那边生活的话，你就不要想说靠手机大家还是要好好学语言，毕竟学语言是对自己好。像我们这种懒人、老人临时要用没办法学那么多语言的话 ，iPhone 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用。那我也期待所有的 Android 的厂商赶快把这个功能拷贝过来，做一个断网一样能用，然后翻译度、正确度又非常高的一个解决方案，这样子才是网友之福以上就是这次苹果的一个即时翻译功能简单介绍。我是电脑王阿达，如果喜欢这种影片的，记得帮我按赞、订阅与开小铃铛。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